，so mini。嘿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胡，我是小陈。我们今天来吃波。先呢到了一个披萨，所以我们先来吃披萨，因为饿了。就是买了一个很mini Q 的一个。你一口气吃完算了，这么mini。这是什么？谢谢小胡。不客气，小陈。不要吧唧吧唧吧唧。吃播不是要吧唧嘴的吗？这样的，不是，不要吧，人家听着会不好受的。这个是什么知心乐披萨？还可以。其实我一直分不清烧饼和披萨的区别，我觉得是差不多的东西。没有啊，你烧饼上面哪有这么多料？烧饼里面也有很多料的。没有很多，就梅干菜肉啊，哪有这么多丰富？哦，哎，这个真的还挺好吃的。你是饿了才好吃吧？不是，小胡昨天是又饿又累，那今天是要好好吃一顿。哎，你这样好吗？你这样好吗？把我最精华的东西吃掉了。哪个是精华？这个是你知道吗？给你。对啊。这样一份，你们猜才多少钱？16。啊？那是还可以，16块钱还可以啊。它是33，然后有满减的嘛，还有16块，还送了一杯饮料。什么饮料？送了杯茶吧。我喝口看，可能是柠檬红茶。柠檬红茶，看看是。乌梅汁还是酸梅汁？那就酸梅汁。酸梅汁啊。哦，不过也解腻。其实我以前一直是比较介意别人在我的床上吃东西，然而这些介意到现在都没有什么卵用。房间里面有空调，外面没有开空调。外面开比较麻烦，时间比较长。我刚刚是说去外面吃的吧？其实等一下我们是不是要在外面拍啊？可以的。衣服是不是在外面拍？这也可以啊，这也可以。我觉得我可以在这里搭一个背景幕墙，然后可以在这里拍视频，还用光照进来。这是你家，这也是你家，你可以随意的布置，好不好？发挥你的想象力。这个东西吧，如果是自助餐我就不要吃，但放在家里偶尔吃一下也还可以。我们披萨吃完了，16块钱。好了，那我们就等下一波。真的这个披萨还不错哎，是，如果你们外卖能点到知心乐披萨，胖哥你觉得呢？还可以。里面还送了一个那个东西，还有手套啊、纸巾之类的东西。我们都没有用，手套、纸巾、牙签。为什么要占据我的大半个？很好喝啊！雪碧呀！他还说，我们说啊，为什么给我打一杯白开水？锵锵！今天的吃播是汉堡王，然后我们点了，这是什么东西？霸王鸡条，应该是上校鸡块吧？类似的东西。这个是皇堡，就只有一个汉堡的，我们点的套餐。那你吃吧。哎，我看一下看，等一下，我记得我们点的不是2人餐吗？他不会把我们的汉堡掉地上了吧？不是有2个汉堡的吗？我要给那个人打电话。你给我打干嘛？谁给你打？我们明明点了2人套餐，您的呼叫无法接通，结果只有这一个。登录软件的手机号呼叫。哼，出岔子，烦人！汉堡，
喂，喂，喂，哎，你好，我们少一个汉堡哎。我一汉堡，对，那我看看啊，嗯，那我家里有没有啊？那我家里没有汉堡，那就是商家早给你发了一个汉堡嘞。那我就打电话给他是吧？哎，对，你打电话问一下商家。明明餐都还没有送到，他就已经点到达了我。哎呀，我们应该放在桌上吃的。这像什么？腐男腐女。喂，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我那个就是刚刚点了一单啊，我们点的那个双人套餐只有一个汉堡。套餐表，这点是美团还是饿了么的？美团。稍等一下，马上帮你查一下。它里面是咸蛋黄。这尾号很多哎。订单的吗？0779。手机尾号。0779。0479对吗？0779。0779。确认是美团的吗？对啊，美团。 0779没有收到，是用这个手机号码的下的吗？对啊，0779的手机号码。 0779没有收到。那是你的号码。那就是2966有没有2966是吗？也没有。也没有。跟下单的尾号手机要。那就是这两个号码，0779或者2966，订单号码7，要不要我报给你啊订单号码报我一下吧。？7257。010 4033。也没有收到。那你稍等一下，我帮你看一下，你是地址送到哪里啊？这个。好吃没吃。您下单的尾号是9685。什么？陈继先生吗？对。这边的话跟你核对一下你的餐点，一个咸蛋黄鸡盒。对。然后再加一个双人套餐。对。这边餐点的话是少什么？少那个什么果木，有一个皇堡。有一个皇堡，是双人餐里面的餐点少了吗？对。看一下，我要点的双人餐。你这边的话是收到拱生还是皇堡？皇堡。收到了皇堡，拱生没有是吗？其他的餐点都对吗？饮料和小食。对。都对的是吧？对。那我这边马上帮你确认一下，稍后5分钟左右我给你回个电话，好吗？好，就回这个电话好了。不用看了。您是联系的话是这个号码呢，还是？对，就是我打过来的这个号码。我看一下，13738117562对吗？不是啊，不是157。古月湖。古月湖是吧？好的，小姐，稍后5分钟左右给你回个电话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这样不用加了。烦人。总之，生活中呢，只要是胡六六不喜欢吃的东西，他觉得不好吃的，胖哥一律觉得很美味。你吃完了？它里面咸蛋黄我不喜欢，我还喜欢吃呢这种鸡条，普通鸡条。只要是胡六六觉得不好，那你觉得好吃的，你觉得好不好吃？我觉得还可以啊。我喜欢吃里面没有蛋黄的。只要是觉得胡六六觉得好吃的东西，不要再说了，你这种屁话。这是不是实在话？是不是实在话？你觉得好吃的东西，我觉得都不好吃。那你不要这么，我觉得胡六六这我都听不下去了。那什么？你饱了，喝杯可乐，消消暑。胖哥在减肥到180斤前不能喝可乐的。我说我。这是白开水，这是白开水。那你喝的？这是白开水，这是白开水。雪碧。白开水。是美团外卖。喂，啊。对，你送汉堡那个他少了一个汉堡啊。就是小哥。跟他确认过了。跟他说过了，他5分钟之后给我回电话。这我相信，那肯定他少送了啊。因为拿外卖是我拿的，那小哥哈，我打错电话，这样。哎呦，这次的汉堡王体验真差，酱都没有。
没有酱吗？没有酱。番茄酱一杯没有啊？什么番茄酱啊，连那种方块的酱也没有。确认过眼神。后面来，差评，一星都没有，直接 over 呀。这鸡腿还好吃啊。汉堡。你先吃吧，我不饿。我知道你饿了。我不饿。你吃，你吃不吃？你吃。你吃不吃？你不吃我塞给你吃，吃，你先吃。我吃不下了。你吃，你吃，你要吃的饱饱的。皇堡，皇堡是什么东西？它的名字。挺好吃的。说说要吃我们吃鸡。你来打吧。啊，我有点事情。你有什么事？我要处理一下那个礼拜一的那个报告，我大概要回忆一下。嗨。你没有打开吧？打开了。哎呦，嗨。女儿，干什么了？你干什么了？我们本来想邀请你打游戏的，但是你开始在组队，然后呢？然后就没有邀请你了。啊，那现在可以啦。现在胖哥不玩，他有工作要做。咦，胖哥觉得你太寂寞了，把66让给你，好不好？是，姐，你怎么不跟他们玩了？有一个人要睡午觉了，要不把那2个人拉进来。那你下次开始啊。你要哪里呀？衣服你要哪里？我都可以的。还早吧，我们还。你现在是随机。怎么会这样？按了2个。我们刚刚差点吃鸡，第3名。谁还没那么几次差点呀？哎，是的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差点了。不是，好了，我们再见，拜拜。我们看自由门的外卖都会有一张手写的便利贴。今天点了个黑糖珍珠，还有一个芒果多多。哇，喝珍珠喽！小胡评论又来了，我觉得，这个奶太甜了。我搞了一个好角度，以后我就可以在这边录视频了。非常不错。好了，然后。没错，胖哥又出门了。哎呀，我感觉我这边有点痒了，要上火了。给你们看啊，看，用1淘，就我现在已经攒了16块钱，然后瞬间扣掉，哇，爽不爽？就你积少成多嘛，我感觉是挺好的。真的，大家都去使用一下。不管你用哪一个返利APP， 但是我是用它，因为我觉得它不用去另外的操作，直接可以在支付宝里面用掉。不管我买什么，只要我里面有点钱的话，它就会帮我自动扣。我觉得这一点挺好的。就它要看东西的，有高高低低的。说完了，省钱利器，我已经省了好多钱了。现在已经到我家楼下了。拆一个，还有一个我说的情侣要做的100件事情。我觉得在车里面拆快递有点一激，不想再多拿纸盒子拿到楼上去。你们看我的车，反正车上已经都是纸箱子了。它还装的还挺可爱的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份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要按手印吗？就2个人完成了，这应该是个印泥，有一个小爱心。使用说明：此卡出示可令谁谁谁陪你一起看星星，此卡只限使用1次，此卡复印无效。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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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此卡有效期为1辈子。然后这里就是签字画押吗？抽一张。一起看花灯，
我看过了啊，我先把它放进去，到时候跟胖哥玩。还有一个快递吧，还有一个我的洗眼液，我找一下啊。今天我没有化妆，所以感觉很轻松，等下到家就可以直接洗个澡冲一下。就是这样子的，西瓜8毛钱一斤，8毛钱一丁，包红包甜，包打开。这个是惠斯顿爵士，就是这样子的，直接把这个拿上去。那我要上楼喽。Hello， 我现在已经在家了，然后我要用这个，字是正面在这儿，背面它是这样子的，这个它是纯软的，我之前买的那个小林制药的，它是这一圈是硅胶的，这一圈下面是塑料的，使用前消毒，好了，我要去先洗一下这个。这个我想应该不刺激的，他都没有说刺激。哎呦，这样倒有点不好。看，全部倒出外面。哦，已经倒了。没有吸紧。一点点刺激，就是滴眼药水的感觉。我看一下，就是一个个细白色的那种东西。好的，再熟练的进行第二只眼。就这个口子，这样子有点不太好浇。我觉得就是这个东西是软的，你转就是你上去的时候还是不要碰，它不会掉。你一挤它，它就会掉。偶尔清一次吧，它没有说多久清一次。然后去把这个盖子洗一下，再把它放到阴凉的地方。好了，那我要去洗澡了。对了，那忘记跟大家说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结束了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祝你们越来越美丽，天天开心，我们一起做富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，早点睡。You got a vibe so hot. You really, really turning me on. Swimming in your parking lot. I'm singing in a camp on your lawn. And every day without you's just a waste of time. 晚安。 The first thing on my mind when I wake up. You're the last 你好， thing 你好， I think 你好， of when I go to 你好，你好， sleep. 你好， I'm 你好，你 throwing 好。 my love, so pick it up. And you 晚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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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晚安。